前成功把孙瑞锁在了孙瑞的房门外，取了小钱的 iPad 来。他真的去了吗？去了，真的很毒这个人。他万一在门口等着呢？没有，有脚步声走的，很棒。但是我感觉我待会逃不出一顿爆他。打他！孙瑞，我挺你。大 C 再说一遍。孙瑞打他！他打人哦！孙瑞回来了，快回来暴打陈明婷！给你，你真的给他？哎，我真没给他拿。我就不服你，我就不给你拿，我就拿这一本儿。小钱还是输了，你休想！开心开心哦！好了，我现在也有玩球球的资本。那你刚刚干嘛去了？哎呀，哪有那么你不打他一顿吗？小暖男，不打他吗？不打吗？没劲，这个人没劲，我跟你说。